死ぬなよ、ご、ご。没想到哪怕只用一招就拿了个双杀，却因为比克的祭天让孙悟饭彻底暴怒。贝吉塔的探测器正在快速的飙升，最终得出孙悟饭的战斗力达到2800。就在刚才，雅木茶率先领了盒饭，随后是饺子选择自爆没能重伤哪怕，最后是天津饭施展气功炮后气绝身亡。贝吉塔不想让游戏结束得太快，所以答应给比克30分钟的休息时间。然而就在这时，一群航母战斗群袭来，这将会是人类和赛亚人的首次交手。可以看到无数的炮弹朝着哪怕攻击，奈何200的战斗力都足以统治地球。即便有航母舰队和战斗机群的打击，在战斗力达到4000多的哪怕面前，这些战斗机就像豆腐渣一样不堪一击。随后哪怕更是随手放出一个大波，海平面上的军舰一个照面瞬间全军覆没。就在这时，30分钟的时间到了，贝吉塔已经不打算继续给比克时间了。此时的比克脸色都绿了，知道正面交手自己必败无疑，但是比克想到赛亚人的弱点是尾巴，只要能抓到尾巴就还有胜利的希望。与此同时，悟空终于回到了天神殿，不敢逗留的悟空立马前往战场。这时猫仙人也发现了悟空，将最后的两颗龙珠扔到悟空的手里，悟空自己就先吃了一颗，还剩最后一颗。为了节省体力，悟空叫来筋斗云赶往战场。另一边，克林冲了上去吸引拿帕的注意力，随后比克一个闪现快速抓住拿帕的尾巴。如此一来，比克的作战计划成功了，接下来就轮到孙悟饭进行补刀了。可没想到拿帕却吐槽比克愚蠢，只见比克的头上都被打出了淤青，原来赛亚人的尾巴都是可以训练的，像拿帕早就克服了尾巴这个弱点。四肢无力的比克直接被扔到一旁。就在这时，远处的克林开始发挥了，施展出无视防御的绝招气源斩。因为克林的战斗力比自己低了好几倍，所以拿帕打算正面硬扛气源斩。关键时刻，贝吉塔让拿帕赶紧躲开，幸好拿帕反应迅速成功躲开了，不然就会像这座大山一样人头落地。可即便如此，气源斩也划伤了拿帕的脸颊，注意力都被克林吸引了。哪怕没察觉到危机背后被比克偷袭了，但是比克没能施展出魔贯光沙炮，以至于对哪怕的伤害并不大。可就在这时，比克突然感应到悟空的气息，孙悟饭仿佛看到了救星，忍不住流下泪水。贝吉塔还没有学会感知器，所以只能带上探测器，立马发现有一股强大的战斗力在靠近这里。但是贝吉塔想到一件好玩的事情，在悟空赶来之前杀死孙悟饭。哪怕一听坦言还是贝吉塔会玩，说完拿帕就冲向孙悟饭。可没想到孙悟饭突然爆发，一脚踹飞拿帕，本想上去支援的比克都震惊地愣在原地。此时的拿帕显得有些狼狈，却也因此将拿帕彻底的激怒了。只见拿帕的手上凝聚一枚强大的光团，随后朝着孙悟饭的方向扔去。危机时刻，比克快速上冲，竟然挡在孙悟饭的面前。随后我们看到拿帕的大波直接击中挡在孙悟饭面前的比克，随后一声巨响传来，我们看到比克承受了惊人的攻击后竟然没有后退半步。可以说孙悟饭和比克的父子关系从这一刻开始已经牢牢地坐实了，坚持不住的比克最终倒下了。与此同时，天神殿上的天神也不好受，因为是一心同体的缘故，天神也感受到生命即将走到了尽头。反观此时的比克即将面临死亡，却依然关心孙悟饭的安危，随后坦言自己身为魔王，所有人都惧怕自己，唯独孙悟饭一人认可了自己，所以比克临死前让悟饭要活下去。说完这句话后，比克就气绝身亡了，天神殿上的天神也随之消失了。反观此时的孙悟饭，因为比克的祭天，怒气值已经达到了巅峰。贝吉塔的探测器在读取孙悟饭的战斗力，最终贝吉塔震惊地发现孙悟饭的战斗力竟然达到了2800。这时魔闪光爆射而出，奈何两人的战斗力差距过大，哪怕单手就将魔闪光弹飞了。而贝吉塔也发现孙悟饭的战斗力直接从2800瞬间下降到个位数。这时哪怕来到孙悟饭的面前，就在哪怕抬起脚要踩死孙悟饭的瞬间，哪怕却发现自己竟然踩空了。随后看到孙悟饭竟然出现在自己身后，贝吉塔察觉到了什么，抬头一看，原来是悟空终于赶到战场了。只见悟空先来到比克的面前查看，发现比克已经没有了气息，觉得很惋惜，紧接着又看到了天津饭以及雅木茶的尸体。此时的悟空内心已经怒火中烧，随后朝着拿帕的方向缓慢走去。拿帕还以为悟空是过来送死，结果挥出的一拳却扑空了，反倒是悟空已经来到克林的面前，随后将最后的仙豆拿了出来。但是克林和悟饭都受伤了，悟空只能将仙豆一分为二，这都怪亚奇洛贝这个吃货，导致现在一颗仙豆都要分成两份。很快悟饭和克林就满血恢复了过来。